大雪茫茫中，住着雪仗，一步一步往前走。中国11连假，不少人选择挑战征服圣母峰，完成人生清单，不料却遇上暴风雪。从3号晚山上开始下雪，到4号一直没停，持续的暴风雪压塌了不少人的帐篷，整个营地积雪达1多米深。下山通道全部被封。中国媒体报道，暴风雪突袭圣母峰东坡营地，导致山上能见度骤降到不足1公尺。5号凌晨，救援队接到求助电话，有受困人员出现失温症状，情况危急。西藏蓝天救援队接到被困人员求助电话称，几个营地估计有近1000人被困。中国官媒表示，部分受困者已经被救出，但没有提到是否找到全部的向导和后勤人员，也不清楚珠峰北坡一带游客是否受到影响。而另一头，在山西雁门关，则因为人潮爆棚，出现严重滞留事件，引发游客怒火。每天的上午8、9点就堵了，反正是一天堵了之后，一会儿开一会儿关。这个是南门那块，因为南门那块我们没有想到昨天会来那么多人，所以我们今天已经紧急加调了将近20多辆车。类似情况也出现在陕西华山，北风索道排队时间长达5到7小时，不少游客直到午夜才顺利下山。还有9月28号才正式通车的贵州花江峡谷大桥，也成为热门旅游景点，但想搭上接驳车可不容易，已经排了一圈了。年复一年，中国连假乱象丛生，如何应付爆量人潮，依旧是当局难解之谜。3立新闻乐居报道。